彩虹亲呐，没有错，我们今天就是我们一年一度的母亲节计划。今天让这个两位妈妈们啊，直接给她放风起来啊！让我们去游乐园尖叫一下，发泄一下平常的压力。爸爸，我把门票。爸爸有门票。继续玩啊，玩完我再负责喂他们吃个晚餐、洗个澡，然后睡觉。好，交给我们，应该没问题啊。没问题，我跟中晚都是专业保姆证照，还有社工师证照。相机放着，我们开始啊，让别人拍了。好，从现在开始我们会改手机拍摄啊。啊，你们都会走路，我们下来牵手。去不等。那哥哥看小威怎么样？哦，小威是像啊，有像啊，小威是这样。等一下我们看，可能有大的恐龙哦，跟爸爸来才看得到那种大恐龙哦。对，你会怕吗？不会。爸爸先带你去看恐龙，恐龙会动哎。好，爸爸打虎，你要拍照吗？爸爸要打扁。打我帮他打扁，帮他打扁了。这很像什么？爸爸是彩虹，不是彩虹家庭。多元成家。你们还一人一手推车。你要保护爸爸。你要保护爸爸。爸爸，走，你要摩天轮。哎，这个位你看这个。爸，你要做什么？你要做那个。这个怎么样？太可怕了！我们去做那个，这个比较慢呢。12岁，好啊，12岁，十二岁就可以。露营存证哦，12岁。OK， 21哦。我们去坐摩天轮吧，走，哥哥。摩天轮。耶。我们这个摩天轮，我们做个10圈，好不好？哇，要吗？做10圈，然后我们就去吃饭，好吗？人变很小。哎，对啊，人变很小哎。妈妈，你有跟妈妈打招呼吗？谢谢你。很久没有那么亲近的在玩游乐设施。每次去儿童乐园就弄小孩，我都不知道我自己做了什么，真的。绕一圈，对，那我们还要再绕9圈呢，是的。我们赶快进去里面了，外面太热了。饿了是吗？在挑哦，零食时间啊。波波也在吃啊，波波也有在吃啊。英语忘记，排队忘记。
嗨，你知道吗？再一次，我要再一次。妈妈，你还要吗？还要吗？你爸还好吗？爸爸，爸爸保护。我刚不是就很晕吗？很快，很快。你爸爸阿波都不敢坐，这个比刚才云霄飞车还恐怖。我有点晕了，我有点晕了。耗个十分钟啊，十元买个十分钟的快乐。等一下，我们应该要去，你去厕所。我们应该要去，我们要吃饭，去厕所换。厕所好，快，我还要付两只。手忙脚乱啊，先擦一下手。米宝炸食了。来，我们换衣服好不好？来，爸爸先帮你脱。你不脱打爸爸。哎呦！直接抓去洗。棒。贵啊，在生病啊，没好啊，今天要吃香蕉，不能吃太油腻。修了，来这个有吹的，爸爸吹好了。很修吗？哦，修。他们吃太快了，别惊修啦。哦，他们直接吃掉一整只哎！阿波也吃两只了。之后吃饭就要分工合作啊！快点，来再吃一口。很久没有这样好好吃，好好吃的。为什么变成我一打二？一大一小很加油！要叫汉娜。跑上去吗？啊，可是米宝在身边了。哎，米宝跑走了，你的米宝。等下。这个很难呢。这边吗？好啦，差不多了，游乐园结束，准备去吃饭了。其实我们大概只玩了4小时而已吧。对，我感觉已经玩了4天的时间了，非常的充实。我心脏差点停耶！啊，开始2-5，这样就很好了，简单。顾小孩有什么难的？来看书。来，对对，去看书，去看书。他去玩积木。东汉爸爸最会念故事了。他保姆那一关念故事90分。谁要来听故事？谁要听故事？来要听故事。没有人理你。今天怎么那么慢？
怎么了？哎，爸爸，这里又是猴子。很轻松耶，爸爸。长大了，自己吃啊。啊，大的小的都会自己吃啊。那我们就不用吃了。你先捆。这个赞。你现在直接哄睡就对了。二打三变二打一，跳得好不容易嘴。跟我们原本想的不一样，我以为你们会手忙脚乱。他们谁有小孩？来，再来。不用帮忙，对不对？不用，他自己吃的很好。等一下我教他怎么吃西瓜，我教你怎么吃西瓜，好不好？不用吗？好，那你很棒，你自己吃。爸爸要帮小朋友洗澡嘞！哎呦，喷的呢，贵还在睡觉，我们赶快来洗澡。我这边抹肥皂。耶！等一下哦，阿爸这样很棒。啊，爸爸帮你拍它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要不要自己玩水哦，刚刚现在一个玩具给他玩，这个、啊、哦，你看印度拉茶，哦，来我们变好了，好了，来这边好了，来睡了起来 ，OK OK， 看啥呀，冰宝冰宝，猜到他来，什么东西我快点，我你别学长还帮你洗过澡，来来来。阿伯，每天都爸爸洗澡好吗？哇！好像在保姆考试。开始，赶快，我们时间不多了，赶快 BB 高，赶快 BB 高，赶快先擦水。哈哈哈哈哈！我们是后夫，我们后夫。男主角。吹干啦，吹干啦。有吗？有吗？怎么样？很舒服。哎，还是女儿乖啊。女儿乖。女儿乖啊。女儿乖。阿波乖吧。呀！我还没有装水，我在等啊。爸爸是太阳爷爷啦。你们两个真的在对话吗？我们要睡觉了。要睡觉。爸，等一下，你也先上床，你也先上床。等一下。我刚刚先倒了奶粉，但没有关系啊，我们就热水，然后让它充分溶匀就好啊，然后再加。冷水到适当的温度啊！你的证照真的不会被收回去吗？爸爸为你喝。画面好棒啊！你不喝奶奶啊？画面好棒。给波波喝是吗？好，那给波波喝。波波。已经有了。喝完奶，刷完牙，这个准备睡觉了，很棒。有吗？干净了吗？没。还没。其实我们这个也是会自己刷。哎呦，你要教一下对啊，恁给你做一下就好了，对吧？我们教不了。不是。哎，阿爸，把它不要关，你关。一二三，你刚刚把它关。哎，不会。来。
你看，他们抽一抽一抽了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我其实不会帮他刷牙。丢脸。准备来哄这个好阿波来睡觉喽。我今天叫爸爸睡觉。妈妈不行，那天爸爸睡觉。妈妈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耶，找妈妈，找爸爸，爸爸带你去找妈妈，找啊。怎么样？你还要再努力吗？算了啦，你们这样平手，这样算平手，好不好？平手就好，不要那么意气用事。好不好？母亲节过了，母亲节过了。好，那赶紧找妈妈，找妈妈好不好？找妈妈睡觉，找妈妈。我们这边要去找妈妈了。耶、yeah, yeah, ！找妈妈。救星来了！救星来了！恭喜恭喜恭喜！结束了，母亲节结束了，母亲节结束了。那今天感想怎么样？没有，觉得很好笑，真的就是笑到肚子很痛。也不是说我们两个就没事去哪里，但在旁边看就觉得也太好笑了。看我过得那么痛苦，你们就开心了，对，很开心的母亲节。对对，可能不一定是妈妈，你这个主要照顾者都很辛苦。对。好了，好了，那你们祝这个所有的天下的妈妈们辛苦了，母亲节快乐。终于结束了。母亲节应该好好来搞一下啦，好吧？怎样啊？母亲节轮到我们了，想干嘛？期待期待一下，每次那边母亲节企划那边爽，应该轮到爸爸爽。八月还很久啦，我想一个爸爸可以爽的企划，真的要很爽哦，真的要很爽，很爽的，绝对爽。我期待一下父亲节企划。OK OK OK。